原标题：详解8341部队成立、作用、待遇和现在情况。在解放初期，最神秘的部队莫过于8341部队，主要负责保卫国家五大领袖毛泽东、周恩来、刘少奇、朱德和任弼时，是由当初毛主席警卫队改建而成。至于8341编号的由来，各种说法都有，小编在此就不多说，可在网上查阅8341部队归公安部所管，后由中共中央办公厅领导，汪东兴具体负责领导指挥。8341是总参谋部给中央警卫团的一个序列编号，文革后期番号一度改变，部队规模也从团扩编为师。1969年部队人员已达8000左右，辖7个大队、36个中队。8341初建时，警卫单位或目标较为集中，主要有玉泉山、新六所、中南海等的，后来扩大到北戴河、天安门、人民大会堂、钓鱼台等。文革期间，由于警卫范围大大增加了，又多了昌平农场、北京植物园、花园村、东关房等的。毛泽东给8341部队三项任务，他说：今后你们就是三项工作，一项是警卫工作，一项是学习学文化，再加一项调查工作，一方面回家去看看，一方面搞调查，以看家为名做调查工作。你们为中央做点事，我通过你们和群众接触，你们要把群众的意见和要求真实的反映上来，但是可不要说是给毛主席做警卫工作的，是毛主席派来的。在生活待遇上，8341部队的干部战士与其他部队一样，入伍时每月津贴是6元，第二年7元，第三年8元，第四年10元，第五年15元，同全军津贴标准一样。如果说有点不一样的话，那就是刚刚试行的确良军装时，首先是在8341部队试穿的，然后才逐渐在全军配化。由于8341部队的一些岗哨位置比较重要，哨兵的穿戴不仅仅是他们个人的问题，而是代表着一个国家军队的形象，所以给这些重要岗位的哨兵配发了呢子军装和皮鞋，但下岗后就得脱掉，属公用品，就如工作服一样。在政治待遇上，8341部队还是有一些特殊的，比如毛泽东去世后，8341部队的干部战士可以全体去沾染一种，而其他部队只能派代表。另外，国家或北京市一些部门搞活动，如体育比赛、文艺演出、参观展览等，8341部队的票或名额就比较多，座位也比较好，有点高看一眼的意思。当然，8341部队复转人员的安排，各地方领导也相对比较重视。再到后来，改成了6188部队，不过还是担负中央首长的安全工作，还是团级编制。不过这个团的团长和政委的军衔是大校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